天马上要亮了，那是月亮。又咳嗽了一个晚上，阿缇娜换别的房间去睡了。一年得2次新冠，真的是。这次我觉得我也是100%有小阳人了，绝对是这样。你说你们刚在国内刚阳完，阳康了，现在我在这儿又阳了。之前我4月份阳了一次。我昨晚又一个晚上没睡觉。之前发高烧特别严重的时候，我跟阿缇娜都分开睡了。后来我想别分开睡了，差不多要好了吧，没想到这更严重了，更严重。昨晚我整整咳了一个晚上的咳嗽，他听不了我的咳嗽，他睡不好。昨晚真的是一个晚上都没睡觉，一夜都没喝，哪怕喝1分钟都行，没有。然后他就抱着被子来这个房间睡了。我今儿早上6点又出门，然后去学车。学车今天上高速路了，快开到我婆婆家那边去了。开到我婆婆家那边去，来回我开了应该，快30个，不是，来回我开了快2个多小时吧，应该是快3个小时了。反正因为去我婆婆那边已经走了70%的路，还有30%的路就到我婆婆家了，来回差不多没有3个小时，反正就2个多小时来回。我这高速我都开到130了，最高的速度，我真厉害吧？开完高速以后再下那个国道什么，觉得速度好慢啊！以前没上过高速的时候，觉得在普通的路上开30、40、50，就觉得好快了。有次也尝试过开60、70，都觉得好快。现在上完高速130，再下国道开30到50、60，感觉那车慢的就像人走路的那种感觉一样。还是高速开着爽，然后又玩了几个大转盘那样。今天这车开的真厉害。然后后来开完车，然后手机又没有电了，联系姐姐他们联系不到，又问这个地址，又去买了一个这个优3护理膏，200块钱呢，也有点小心疼，但是没办法，我想做这个的加盟代理，加盟代理要1万多人民币，现在拿这个钱出来还是有点小吃力。主要我最近学车生病又花不少钱，所以再等一等吧。我为什么想做他代理了？以后我再自己用就方便了。然后他家还有那个柔柔乐，就新出生的宝宝啊，有湿疹或者肠绞痛，各种问题都可以用。我刚买来的时候在路上，我还有2个小时才能到家，我就挤了黄豆大小含在嘴里面，然后又弄了一点在鼻子里面，弄回来以后我又弄了一些在鼻子里面、喉咙这里，这样搓热，肺这个地方咳的好疼，然后我也搓热，全部都搓热。晚上让阿缇娜再给我后背搓一搓，后背搓很关键。它这个好处就是我挤了一点，咳嗽咳的这里，这耳朵都疼，耳鸣。味道是有点感觉很多人觉得不好闻，但是我还很喜欢这个味道。晚上再好好的搓一搓，先把这边搓一下，就那么一点，200块钱。如果做代理的话就便宜了，好像打50%的折，就省掉100块钱了，差不多。代理的是一次得拿出12000，12000还是不可以卖给你们，只是我自己用。如果要卖给你们，还得交3000保证金才可以买。你们在国内买特别容易，我们在国外买东西真的不容易。有2个一个同事，还有一个都过来，想让他们帮我带几支，但是又不好意思跟人家说。
不爱麻烦别人，即使我有恩于别人，我也从来不麻烦别人。就到时候再用飞机邮寄吧，再买个6、7只，以后慢慢用。到时候提前给小孩买柔柔乐。本来早上出去的时候一直在咳，在公交车上咳了一路，开车的时候开2个多小时嘛，然后一直也在咳，咳的都来回咳死了，咳的也是很厉害，一直在咳。然后这用完到家回来不到3个小时吧，现在咳嗽已经基本就没有了，偶尔才咳一下，今晚能睡个好觉了。今晚好好的再把脖子这里、肺这里、后背对应的那个地方全部好好的搓一搓。真的这是一个神奇的药膏，我都觉得无法解释，太神奇了。反正哪里不舒服都行，鼻子塞不是放鼻子里面嘛，这么按摩按摩鼻子就外面，这擤鼻涕擤这2月都是红色的，脱皮老疼了，可好了。鼻子现在通了，这1个多星期鼻子没通过，放进去1次，然后鼻子就通了，呼气了，鼻涕现在都没有了。之前的垃圾桶1桶1桶的那个新的鼻涕纸，我自己都无法解释怎么有第2次救我的生命，这个